真的有参加历史级的那个拳击赛？没有啊，他们有盛行邀约。这一季就有吗？其实每一季都有。我真的会怕受伤。对。怕伤到哪？伤到脑，我说怕伤到哪边？哦，哪边哦？伤到男人的自尊，不是，伤到膝盖了。对啊，我一直膝盖都是一个大问题。现在还是，现在还是，我要需要做很多定期保养的状况这样子。是会定期复回诊，是不是？要打一个那个自体蛋白。可是你不是已经开过刀了？对啊，但是因为开完刀之后，它会有退化性关节炎的问题，所以你必须要不断的去调理它，包括它会长骨刺那一种的，所以要很注意这样。生日开刀吗？有什么要庆祝的计划？没有哎、欸，都没有特别，都没有特别。会期待朋友给你惊喜。不要再红布条了，我快受不了了。今天应该是我忍耐极限最后一条了。那你会想要买什么给自己啊？或者是喜欢买东西？我有喜欢买东西吗？还是买一组 BB Lab 自入？还是家里有缺什么？之前不是都买一些家具？我们都那个，我们都知足常乐。屁。你不是买过车吗？车谁没有买过？告诉我。我啊。你为什么不买车？有人在吗？你没有钱啊。是吗？對啊、二手也可以买啊。哦。我们也都不会排斥二手车。可是你是买名车哎、欸。没有啦，真的还好，真的还好，不要乱讲。国税局要来了。那你今年生日到底要不要买礼物啊？送自己？我真的没有想哎、欸，我现在完全没有想。那我经纪人自己买了一个手表。他不是要送我的，他自己开心的。我最近对物质的欲望非常低，对。为什么突然这样子？有突然吗？应该是一阵一阵的吧。哦，听到这个跑车的声音，可能等一下就会开就是去买一台。你也没有约朋友聚会。有聚餐啦，但是没有主动。对，今年应该目前确定的就跟陈哥去吃饭。对，然后我们也是吃很平价的烤肉。你有觉得36岁跟突破35岁感觉不一样吗？什么意思？就是36岁即将满36岁。对啊。每一年都有成长啊，对啊，每一年都需要跟去年比去年更不一样吧，不一定会更好，但是一定要不一样，我觉得这样生活才有乐趣。这样感情不一样。感情你也都做好准备，我就会问啊。哦，对，没有哎、欸，我说实在没有准备任何回答。感情没有不一样的状态。你觉得我应该适合什么样的人呢、啊？要问你啊，我们等你跟我们说。我也不知道、欸。你死会就要跟我们讲。死会是不是？对啊。我现在就没有啊。还是你很期待？我们很期待你死。爸，你介绍啊。那你开条件啊。我条件。开条件。我条件还蛮容易，就只要就是可以愿意陪我一起同甘共苦就可以了。接下来结婚时。什么东西？有孩子可以吗？哈，很贵哎，负担很重哎，可以先不要孩子。对，你自己有想过要有小孩这件事？刚刚他们都说那个团员就像你的小孩一样，可能他们已经占走了5个名额，太多了是不是，太多了。小孩是蛮神奇的一个生物，它是一种延续的概念了，但是没有特别会觉得一定要把我自己延续出来，因为我不见，也许我的基因不见得对这个社会是有帮助的。周遭应该蛮多朋友是有小孩的，对，就是结婚有小孩的，对。那你这样看着看着，不会想到说，好想
生一个来玩玩，或是看别人养小孩其实蛮辛苦，然后自己其实会害怕，因为我记得我朋友平常跟我玩手游的啦，或是会出去吃饭或者小酌两杯的，现在有孩子之后完全约不出来了。然后有时候我甚至还要帮他们分担一些，比如说帮他们搬家啦，因为妈妈有的妈妈还就是有妊娠糖尿病这种，其实我都会去帮忙照顾这样子。那其实光是这些我就觉得哇，其实要扶持一个家庭蛮难，所以不会特别有过多的幻想，因为大家都会幻想说有小孩子一家和乐融融的感觉这样，但其实背后的辛苦是真的很不容易的。你看手上蛮多代言的，还好，在努力中。向鬼鬼看齐，他说他目标是12个，对。今年几？我没有目标啊，我随遇而安。目前今年目前再加满，大概五六个，四五六个，这么少？对啊。但因为你价码比较高。屁嘞！不一样，人家薄利多销。谁薄利多销？我们呀，哇塞，确实啊，哦，也是一种方式，而且因为你们本来地位就不太一样。没有，我们都是好朋友。今年跨年已经接了两场吗？有确定一场吗？在南部？哦，目前是确定一场，还没确定另外一场。哦，好，跨年要唱跳吗？没有，我没有歌可以上跳啊，对啊，我现在是要走那个颐养天年，比较抒情路线啦，对啊，而且风格也不太一样。你自己去还是带小朋友？你说带他们啦、啊？感觉到你要近期都带他们上节目，带他们就是绑得比较深，但是也没有一定要每一场活动都贴着，没有关系，不然会太像爸爸带小孩。我以为你要当老板，干嘛？对啊，我以为你要钱。没有啊，没有那么大的能耐吧？我觉得要去做新人要花蛮多精力的。毕竟还是比较有钱，给他们去做就好了。